关注2019东森新人王，来自全美各地最强的32位入围选手。东森新闻也特别推出东森新人王每日一星特别报道，带观众一起认识这些明日之星。我从来是被契约定过，该做闭上眼，微微皱着眉，深情演唱经典情歌。拥有清澈嗓音，打扮时髦又体面的油头欧巴梁永斌最爱拍照，每张照片都十分有意境，让人不禁开始期待在2019东森新人王，个性小生将会以什么样的打扮亮相。谢亲朋好友对我的投票支持，我会继续为大家带来更多更好的歌曲。而特爱唱粤语歌的梁永斌，无论是歌唱比赛或是私下练唱，都是以粤语歌为。从大学就参加过许多校园歌唱比赛的梁永斌，拥有最强亲友团就是他坚持下去的力量，希望在2019东森新人王能在他的歌唱乐章记下灿烂的一笔。东森新闻团队在洛杉矶的采访报道。一切辛苦的努力只为台上完美的呈现，东森每周为所有选手加油。